大家好，分享科技，分享生活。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的消息，就是现在可以在鸿蒙系统 Harmony OS 2.0 最新的正式版上面直接安装原生的谷歌框架，无需降级，可以直接在鸿蒙 2.0 系统上面安装成功。方法也非常简单，只要卸载鸿蒙自带的备份 APP， 然后安装一个旧版的备份 APP， 这个步骤是需要在电脑上面完成的，然后接下来就全部都在手机上面操作安装就可以了，非常简单。这个方法适用于所有正式版鸿蒙系统 2.0， 包括最新的华为 P50 这些出厂就自带鸿蒙系统 2.0 的手机或者平板都是可以的，跟着这个教程你100%能安装成功。那好，我们开始吧。 OK， 现在欢迎来到我的手机和我的电脑。我们先在手机上面做一步操作，就是打开一个开发者模式，在这边打开设置，然后把它拉到最后，然后点击那个关于手机这边的一个关于手机这个按钮，点击这个关于手机，点击进去以后，然后我们可以看到我这个手机的这个版本已经是 Harmony OS 的一个最新版，然后我这给大家演示的是 Nova 65G。那我们接下来做什么呢？打开它的开发者模式，我们这边一直点击，点击六次，一次、两次、三次、四次、五次、六次、七次、八次，应该八次以后的话，应该就可以进入一个开发者模式。我们进入这边系统和更新，我们看一下系统和更新，然后这边可以看一下开发人员选项，这边的话有一个开发人员选项，那我们这边进去进入这个开发人员的一个选项，进去以后的话，然后我们就可以在这边打开这个调试 USB 的一个调试，然后这边点击确定，然后我们这边下面这个监控 ADB 安装把这个关掉。OK， 然后我们就进入了那个开发人员的一个模式了。那接下来的话，我们就可以用这个电脑线连接我们这个手机，连接上，把这个手机连接上我们的 USB 线和电脑进行一个连接。那连接好了以后的话，这边选择文件传输，选择文件传输。好，选择好了文件传输以后，接下来的话就可以，这边还有一个信任，是否允许 USB 调试，然后我们点击这边允许，然后点击这边的一个确定。好，这样的话手机端的操作就可以了，然后我们把手机放一边，接下来的话就是在电脑端的一个操作了。我们把这些跳出来的先关掉，因为我之前装过那个华为的那个 HiSuit， 所以说我把这些都关掉，这些都不需要的。那接下来在电脑上做什么呢？我们需要在电脑上面进行一个网站的话上面下载一个电脑端的一个文件夹，这个压缩文件，然后下载好了以后的话，我们来解压缩到我们的电脑上面去，通过电脑那个 ADB 的一个工具，然后去卸载你的华为手机上面的鸿蒙自带的那个备份 APP， 然后重新安装旧版的那个备份 APP。 OK， 这个网址的话我会放在这个视频的下方，然后你可以点击进去就可以用你的电脑进行下载，点击这边的 download 进行下载，然后我这边的话已经下载过了，我们可以点击这边 download， 我再给大家演示一下下载一次。好，你可以看到这边的话就已经下载了，然后我这边就取消了，因为我之前已经下载过了。 OK， 然后我们点击这边的，好，可以看到这边的话已经有它已经帮我下载好了，我们点击这边的下载好的那个文件，点击这边右键，然后解压缩出来，把它解压缩你的提取到电脑端，解压缩你的文件夹，然后解压缩出来以后的话，然后这个文件夹里面我们双击打开，然后打开了以后的话，我们在这边进去看那个有这个工具叫 Platform Tool， 我们把这个工具复制，然后复制到你的电脑的一个 C 盘，这边 C 盘根目录，就这边的 C 盘粘贴到你的 C 盘。好，粘贴过去以后的话，我们就可以进行用电脑端的这个 ADB 的一个工具去卸载你华为鸿蒙系统里面自带的那个新版的那个备份 APP。OK， 我们已经复制好了，复制到这里，然后我们接下来的话双击进去以后，这边有一个ADB 命令，双击把它打开，打开了以后，然后我们接下来把它放一边，这边的话有一个 old backup 这个文件，这个就旧版的一个 backup 的那个备份的 APK， 把它复制出来放到 C 盘的根目录，粘贴继续。好，放过去以后，然后我们接下来的话就可以基于这个命令，我们这个命令然后打开你的那个开始，在这边输入 CMD， 就是英文的 CMD， 就是开启这个命令提示符的一个窗口。好，进入以后，我们接下来的话就可以基于这边的一个复制粘贴这边的命令行就可以了。先做第一步，先是定位到那个这个文件夹，就 Platform Tool 的这个文件夹，就刚才我们粘贴到那个
C 盘跟目录档，然后点击先定位过去。好，第一步已经定位过去了以后，接下来我们就是把这个旧版的这个 backup 卸载旧版的 backup 进去以后，按一下鼠标的右键，刚才也是按鼠标右键啊，按一下鼠标的右键，它就会自动帮你把刚才复制的那个命令行给粘贴上去。刚才也是复制粘贴右键，鼠标右键，然后点一下回车。这个时候的话，它会帮你把旧新版的那个 ADB 的那个删除，你会看到这边已经成功的已经删除了那个新版的那个备份 backup。 OK， 我们继续用鼠标这边复制，然后复制一下，然后再回到这边的命令行，点一下鼠标的右键点它一下，然后又粘贴进来，安装旧版的 backup 工具。OK， 到此为止。现在的话，用电脑端的这边操作就全部已经完成了。那我们接下来的话呢，就可以把这个手机从白 USB 这边就可以拔掉了。拔掉以后的话，接下来的操作我们全部是在手机端来操作了，跟电脑就没有关系了。就可以手机端操作完成了以后的话，你的谷歌框架就可以成功的安装了。OK， 那接下来就到我们的手机上面来进行一个操作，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在手机上面去安装这个谷歌框架了。OK。欢迎来到我的华为手机。首先我们点击华为自带的那个浏览器，然后打开这个网址，我会把这个网址放在这个视频下方的描述栏里面，你可以通过这个网址点击，然后下载这个 mobile 这个压缩包，这个压缩包里面带有谷歌框架和相关的一些安装文件，下载到你的本地手机，然后解压缩出来，我们就可以完全在我们的手机上面直接安装谷歌框架，非常的方便简单。 OK， 我们点击这边的下载，然后点击下载，它显示已加入下载列表，让我们这边就等待它下载完毕了以后，我们可以解压缩出来。解压出来的话，会有两个文件夹，我们到时候会把这个华为里面有一个还原，我们需要把一个华为那个文件夹还原到那个手机，从而来安装那个谷歌服务助手。OK， 那我们就等待它下载完毕。OK， 这边显示已经下载完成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回到桌面，然后打开这个文件管理，因为我是第一次打开这个文件管理，我们这边点击同意。OK， 点击了同意以后的话，我们这边不要更新，点击以后再说，然后点击浏览，然后这边的话点击我的手机，进入我的手机，然后这个时候的话点击download， 就是刚才我们下载的这个文件夹 download， 然后 browser 就是刚才用那个浏览器下载的，点击 browser， 可以看到这个就是 mobile.zip， 就是我们刚才下载的这个文件压缩包，我们长按选中它，然后这边选择右下角的四个点，选择了以后选择解压至 OK， 当前位置不要动，就当前位置，然后点击这边的确定，它就解压到了当前位置，然后这个时候我们点击这边 mobile 就点进去，这边有一个华为的文件夹，我们可以选中它，长按选中它，然后这边的话我们选择复制到，然后其他位置在这边有一个其他位置，选择其他位置，然后这边选择我的手机，点击我的手机，选中了以后点击右上角的对勾，然后这个时候问你是否要合并，我们这边点击应用的全部，然后这边点击合并。OK， 这样的话那个备份的那个文件夹就复制粘贴到根目录，然后我们点击回到桌面，然后我们接下来进入那个设置。进入设置以后呢，我们先做一个纯净模式的一个关闭，因为我们需要在这个手机上面直接安装 APK 文件，所以说这个纯净模式的话需要退出，这样的话我们就能安装那个从那个直接从磁盘来安装这个 APK 的文件了。好，我们已经退出了，返回，好，返回了以后我们拉到最下面，然后我们这个时候的话需要设置一下这个系统和更新，就点击这边的系统和更新，进去以后我们需要调整一下时间，把这个时间调整到2019年，在这边刚才点击这边的一个时间和日期，然后把自动设置关掉，然后我们把这边的日期调整到2019年，必须要2019年，其他的日期的话不行的，必须要2019年才可以，点击确定。好，然后我们点击返回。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需要点击备份和恢复，用这个备份和恢复我们刚才那个备份的那个文件夹，点击同意。好，这边点击始终允许，仅使用期间始终允许，点击知道了。 OK， 然后我们这个时候点击一下右上角，看到这边没有那个恢复的选项，没关系，我们返回，然后再进去备份和恢复，
右上角，现在可以看到右上角有从内部存储恢复，那我们这个时候点击从内部存储恢复，然后选中我们刚才那个恢复的那个档案，选中它，然后这个时候的话我们点击这边的恢复，输入密码，下面有密码提示的 A 1 2 3 4 5 6 7 8，这个时候就 A 1 2 3 4 5 6 7 8，我们点击这边的确定。好，这样的话这个档案就已经恢复成功了，我们这个时候点击完成，然后返回，然后回到桌面，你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谷歌服务助手已经成功恢复了。那我们打开这个谷歌服务助手，选中它 OK， 然后这个时候的话我们这边点击这边的激活，点击激活了以后再点击始终允许，好，我们这边点击开始下载。好，你可以看到下载异常，重新下载，没事，你这个的话就这样让它留在这里，然后我们把它回到桌面就可以了，这个就不用管它了，我们回到桌面 OK。 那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再回到这个设置里面，然后把那个点击系统和更新，然后把时间再恢复到我们当前的一个时间，就日期和时间恢复到当前的一个时间，点击自动设置 OK。 那我们到这一步的话就可以了，我们接下来的话就回到桌面，然后我们再打开这个文件管理，打开文件管理，刚才再打开这个文件管理，进去以后我们点击这个 GMS， 进去以后然后我们点击第一个01，先安装01号文件 Google File， 这个01号文件点击它，然后我们接着 点击允许，就安装这个自动化的安装谷歌框架的一个 APK， 继续安装，是非常简单的傻瓜式的一个安装方式，你只要按照它提示一步步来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点击打开 OK。 然后接下来的话我们点击下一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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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点击 Let's go， 这边点击始终允许始终允许始终允许 OK， 然后这边给你一些 Welcome 的一些提示，然后我们点击 OK OK。 然后我们接下来的话我们就按照它这个提示，按照步骤一步一步来，傻瓜式的非常简单的一个安装了，非常非常简单，小白都可以，非常简单。然后我们点击这边的01，我们点击 OK， 然后这边点击允许，点击继续安装，好，安装好了我们点击打开，然后点击这边的右上 点击上方的 Account， 登录你的谷歌账号，这边点击 Sign In 登录，好，第一次它闪退没问题，第二次点击进去再点击 sign in。 好，我们输入我们的谷歌账号，输入你的那个谷歌 Gmail 的邮箱地址 OK、输入完谷歌账号以后点击下一步，然后输入你的密码点击下一步，好，然后我们点击同意，我同意OK。 这样的话我们谷歌账号已经登录完毕了，然后我们这个时候的话如果说你有第二第三个号账号的话，你可以继续这边登录其他账号，当然我这边就不登录，因为我只有一个账号，我们点击返回，再点击返回，再点击返回 OK。 那我们这个时候的话你看第一步就已经消失了，接下来就第二步的意思就是你可以登录你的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的谷歌账号，甚至第五个的谷歌账号，然后我这边只有一个账号，所以我就不登录了，我就跳过第二步直接到第三步 OK。 我们点击第三步，都是自动化的安装，点击允许，继续安装，完成，允许，继续安装，完成，允许，继续安装，完成，所以都是自动化的，傻瓜式安装，非常简单，继续安装，完成，允许，继续安装，完成，允许，继续安装，完成OK。 到了这一步的话呢我们继续，这个时候的话它有一个弹框，那我们点击 OK， 这边点击 OK， 然后这边点击强行停止，然后这边点击卸载 OK。 到了这一步的话，那我们这个 Google File 的任务就已经完成了，它的任务已经完成了它的使命了，那我们这个时候的话就回到桌面，那回到桌面了以后呢，我们这个时候的话需要到那个设置里面去看一下，到设置里面看一下这边的账号有没有，我们就点击这边的用户和账户，点进去，现在你可以看到这个谷歌这个账号已经有了，我们点进去，我们再点进去，把这个同步联系人这个开关打开 OK。 打开了以后我们返回，
返回，返回。然后我们进入这边的应用，进入这边的应用，点进去以后，我们点击应用管理 ，OK， 然后我们点击输入 GOO， 然后这边选择显示系统程序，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有 Google 通讯录同步，然后我们选中它，然后强行停止，然后卸载，点击卸载 ，OK， 这一步完成了以后，我们再回到桌面，然后我们再打开这个文件管理，进去以后，我们安装第二和第三个 APK， 我们点击第二，点击允许，继续安装，点击完成，然后我们继续安装第三个 APK， 联系人同步，点击允许，继续安装，完成。好，这三个 APK 已经全部使用过了，那我们回到这个桌面，我们再打开设置。我们再回到刚才那个谷歌的，你可以看到现在谷歌账号已经在这边已经显示了， Google 已经在这里有了，我们点击这边用户和账户，点进去，再点击这个 Google， 然后再点击这边的账号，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同步已经成功的完成了，已经成功完成同步了。然后我们回到桌面，这个时候的话你就可以打开这个谷歌应用商店了。我们打开谷歌应用商店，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你可以看到谷歌商店可以正常的运行了，非常棒。然后这个时候的话，我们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安装一个应用试一下，比如我们安装一个 YouTube， 我们就可以正常的使用谷歌了，谷歌的 YouTube 看视频了。我们这边点击安装，好了，已经安装完成。然后我们继续安装第二个 APK， 大家用的最多的就是一个谷歌地图 Map， 搜索谷歌地图，选择这个，点击安装。OK， 谷歌地图已经安装成功了，那我们继续安装 Gmail， 用来收邮件 Gmail， 点击安装。OK， 我们安装好了，全部都回到桌面，所以说非常方便啊。我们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可以试一下，打开 YouTube 看一下。OK，YouTube、已经正常打开，并且可以正常的一个播放了。YouTube， 我们好了，我们回到桌面，然后我们打开这边的 Gmail， 点击知道了，然后你就看到我们的账号已经在上面。这个时候我们点击转至，就可以打开我们的 Gmail 进行收邮箱了，收邮件了。返回，然后我们打开这边的地图，都可以正常的使用。我们可以点击这边的定位，允许定位。如果说你第一次打开它不能定位的，我们把它杀掉，然后再一次打开地图就可以正常定位了。 OK， 所以说非常完美，你可以在你的鸿蒙正式版上面去直接安装那个谷歌框架，不需要做降级。这个方法的话适用于所有的那个鸿蒙的系统，并且出厂自带鸿蒙系统，比如像 P50 啊等等，还有你华为的 Pad 出厂就自带鸿蒙系统的话，也都可以直接在这个鸿蒙系统上面直接安装这个谷歌框架，用这个半自动的一个方式来安装，非常的方便。所以说你可以直接安装上去，所以说非常简单，非常实用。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不错的话，欢迎点赞关注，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